好，接下来咱们继续往下去讲。好，接下来呢，咱们再来往下去讲。那我们再来往下去讲的话，就关于说这个房屋的模块已经说完了。房屋的模块说完了之后的话，那应该再对应的呢，就是进入到订单的模块，我们可以去下订单，然后呢进行相对应的处理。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再应对应的呢，就应该是说我们可以进入到这样的，比如说这个房屋的详情页面，然后呢，我们紧接下来去进行即刻预定，即刻预定的时候呢，进入到这个预定页面当中来。那在这个预定页面当中呢，我们就可以去下订单了。那下订单的这个东西呢，实际上也就是说要把这个数据直接保存到数据库当中，是不是就可以了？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关于订单当中你的下订单也好，然后呢，对于这个订单的状态设置也好呢，实际上都是直接在后端里面是对应数据库的这样数据的修改。所以呢，咱们来看一下这些代码呢，我们也就不带大家去写了。所以呢，我们来去看一眼相对应的，当我们在下单的时候呢，我们给它再去创建一个文件的，也就是 orders，所有订单的模块的逻辑呢都放到这里面来。所以我们现在来去看一眼相对应的。那我既然是想要下订单，所以也就意味着说，我们给它定义成一个视图函数呢，就是保存订单的数据。然后呢，在页面当中呢，对应的这个路径呢，就应该是我对应的资源，就是 orders。然后呢，因为是保存，所以呢，应该是 post 方式，而且要求用户是必须登录情况下才能够进行保存的。所以呢，这是关于这样点。紧接着我们看一下，那在这个页面当中，我们在向后端去保存订单数据的时候呢，需要知道哪些参数？我们只要需要知道什么参数，只要知道房屋的 ID 是不是可以的？房屋的 ID 的话，我就通过房屋的 ID 呢，你就能够知道当前你下单的时候的那个价格吧。所以这个只要知道房屋 ID 就可以。然后呢，还有什么参数？还有入住的时间跟结束的时间吧，对吧？再有呢？再有什么东西呢？还有就是下单人是谁吧？那就是说主要有这些参数。那好了，下单人呢，因为加了装饰器，要求必须下登录，所以可以通过这变量当中往过拿。而其他的一些订单数据，我们所说的房屋 ID，然后呢入住的起始时间跟结束时间，我们要求前端以 JSON 方式给我传送过来，所以我从 JSON 当中往外去拿取数据，然后呢接下来去进行一下参数校验。所以呢判断完了之后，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说说要去做什么工作，还要去判断一下吧。我们要在判断的时候呢，这个条件又跟昨天所说的那个房屋的筛选是很类似的了。你现在进入进来的时候呢，那很有可能你最终选择入住时间跟你查询的时候那个时间有可能是不一样的。所以你在这里面要给我填入时间，填入这个时间之后呢，我们在这里面是不是还得再进行校验呀？所以订单当中一定要进行校验。那校验的逻辑跟昨天都是一样的，我们可以先把它按照这个 datetime 里面 string ptime 的方式呢，给你转换成时间的类型。通过这样方式呢，我来去校验它的格式对不对。然后呢，转换如果能够成功的转换成时间类型的话，我要判断一下这个起始时间应该小于等于结束时间，这是关键点。那只有这些条件都满足的时候呢，才代表日期的格式是正确的。所以呢，这是关键点。然后呢，我们在进行日期格式的时候呢，我们又多做了一步，多做了哪一步呢？因为我们在后端数据库当中保存订单数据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咱们订单当中要保存哪些数据呢？要保存订单编号，要保存下单人，要保存房屋 ID、起始时间、结束时间，还有入住的天数吧，对吧？入住天数以及房屋的单价，房屋单价呢能从表当中往外查，然后呢金额能够计算出来，还有一个订单状态。那订单状态呢，我们可以通过初始值来进行设置。然后呢 comment 的话，一开始应该是为空的，还没有评论数据呢。所以相当于这里面还有一个 days，这个 days 呢是关于总天数。那这个总天数呢，我们就可以在进行时间校验的时候呢，就直接去进行一下计算就可以了。那这个计算的时候呢，因为我们在上面已经刚刚把它转换完时间类型了，所以时间类型是可以直接支持减法操作的。那这一点之前有知道吗？那你现在要看一下，如果是直接是字符串的话，你在进行计算的时候呢不方便，没有办法。所以呢，你如果转换成日期时间类型的话，datetime 类型，它是可以直接支持进行减法操作的。只不过减法操作之后拿到的数据，并不是说反映出来的那个对应的天数啊或者秒数啊，它不是那个东西，它反映出来的是哪种类型呢？它反映出来的是在这个 date 模块当中，我们看一下，在 date 模块里面有一个叫做 data 是这样一种类型。那这种类型的数据呢，它实际上就是指的是一个时间的间隔了。
你只要看到后面的 delta， 也就代表的是它是一种间隔了。那这种时间差呢，它对应的里面呢，能够通过点 days 来去获取里面的天数，然后呢，通过什么 second 获取秒数，通过 minute 去获取这个时间当中的这个分钟数，通通的都是可以的。就是说，通过这样的一个变量里面的点属性来去获取它你要获取那个时间的间隔了，这是关键点。那这个知识点呢，一定要去会，要知道有这个东西的存在。然后呢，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那我们来进行判断的时候呢，比如说我们这里面要给你加一操作，原因在于哪呢？如果用户在这里面去选择的，比如说就是12月15号，那相当于入住时间跟结束时间是不是就相当于是同一天呀？那就代表呢，它相当于就是在12月15号的这一天晚上去进行入住的，所以呢，我们就把它理解为是你减的话是零，那就应该是还是有入住一天的，所以这是关于这个地方加一。然后呢，接下来我们的这个日期的那个时候判断完了，判断完成之后呢，那再往下进行做的时候呢，就看一下前面这参数两个日期有，两个日期有之后的话，那再相对应的还要有就是关于这个房屋的存在了吧？我们来看一下房屋有没有进行存在，比如说你这个 house ID 是不是对的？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在哪儿呢？在这个对应的房屋这张表当中，根据你传的 house ID 来判断一下这个 house ID 这个房屋是不是存在的。如果不存在，直接给你返回；如果存在，我们接下来再来往下操作。再来往下做什么操作呢？我们还要去判断的就是说，关于这个房子，我们说了不允许房东自己进行刷单。所以呢，就相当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时间日期的参数是对的，然后房屋也是对的，接下来我们就要判断一下具体的细节问题了。第一个细节问题就是说，关于这个房子的房东是谁，他是不是当前正在下单的用户。如果是当前正在下单的这个用户的话，怎么判断呢？这点 user 拿到是当前请求的用户，他就代表是下单人。然后呢，房子的对象是不是已经查过了，房子里面是不是有这个 user ID 啊，房屋里面 user ID 就是房东了。如果我说发现这两个人是同一个人，那就是代表房东自己在进行刷单，他在自己下自己的房子，所以呢，我们是不允许的，直接返回。这是关于第一点细节问题。还有一点细节问题呢，你时间日期是对的，但是呢，有没有可能说在这个时间日期之内有别人已经下过单了？有可能吧。所以我们接下来不仅要判断时间日期的格式，还要判断一下有没有发生冲突。所以有没有发生冲突的话，还是跟我们昨天所讲的方式是一样的。我们先从订单当中呢去过滤出来根据这个房子有关系的所有冲突的那些个条目数，叫 counts 呢，是可以去获取这个条目数的。我来看一下所有冲突的这个条目数，如果这个条目数的话它是大于零，就代表房屋已经被预定了。否则情况下，如果这 count 呢是等于零的情况下，就代表没有任何冲突订单，你在这个时间范围之内是可以去预定房屋的。这是关于这样一点操作。那我们现在 order 点 query 点 filter， 这是我跟我们昨天的条件是一样的。然后呢，后面这个东西我们昨天是不是点 all 啊，或者点 first 呀？那如果你不想直接查询数据，而是想获取条目数的话，就跟上点 count 的方式，直接把有几条数据那个条数就给我们查询过来了。或者就理解为这是相当于 select 语句那个 select 框的星嘛。如果把它理解为 select 语句，那 select 语句还有一项吗？ SQL 语句是不是就相当于是 select， 然后呢 count 括号星，然后呢在 from， 然后再让那个 order 这张表，然后在 where 这个条件呀，对吧？就相当于是这样的一种对应的关系。好，这是关于这点。那这点说完成之后，那接下来我们再来往下说。那当这个条件通通都配这样判断完之后，那就代表了说现在实际上是可以下单的了。可以下单的情况下，那我们怎么去做呢？我们再来去做的这样的房屋的话，就可以说直接来进行对应的判断操作了。我们来去判断的话，就相当于是说咱们就可以去做记录。我们要对应的就是 order 当中，我们刚才已经看到了要去保存房屋的 ID，房屋当中要去保存的房屋的这个订单当中要去保存的就是说房屋的 ID， 然后呢下单人的 ID， 还有入住的这个起始时间、结束时间，还有天数，刚才已经计算完。然后呢还有房屋的这个单价，下单的时候的单价。那房屋下单的时候的单价呢，刚才房屋对象已经查询出来了，所以就是 house 的 price 拿过来，还有要去计算一个订单的这样的一个金额吧，对吧？所以呢，咱们就通过这个 days 天数乘以房屋的这个单价呢，来把这个金额也给你放出来。
所以呢，这是把这个数据形成之后呢，我就可以直接这个 db.32 的保存一下，然后在 commit 交。如果出现问题 roll back， 然后呢出现问题的话就返回这样的错误信息，如果没出现问题代表下载成功。所以呢说白了也就是说对应的是保存数据的操作了。这是关于这点。那这个后端的数据说完成之后的话，然后呢咱们把所有后端当中所对应的接口都说出来，除了刚才那个支付的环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当我们这个下单数据一旦提交完成之后回过出来，我们来去看一眼相对应的。我们看一下，当我们一旦提交之后呢，就能够进入到这个页面当中。然后呢，那接下来我们就有其他的关于订单模块里的一些需求了。在订单模块当中有哪些需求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比如说就是关于查询这个用户的订单数据了。那查询用户的订单数据呢，也就是说对应的它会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如果我们是下单人，我可以通过我的订单来去查看一下我之前下过的订单都有哪些。然后呢还有谁呢？还有是关于这个客户订单了。客户订单是我以房东身份来看一下别人预定过我的房子的那些订单数据都有哪些。那无论是哪种情况，后端是不是都是查询数据库而已啊？所以也没有特殊的地方，就是查询数据库把数据拿过来就可以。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你去想了，无论是以房客的身份去查询我下订单，还是说去以房东身份去查询别人预定过我的房子的订单，那最终这数据通通是不都是在 order 这个订单数据里面的，都是在这儿吧？只不过是说最终返回的时候呢，进行查询的那个过滤的条件是不一样。然后呢，虽然过滤条件不一样，但是最终返回的数据却是类似的。然后呢，我们来待会儿看一下的时候呢，我的订单跟客户订单当中返回的数据呢，通通基本都是这样的结构，都是订单编号，然后呢标，然后呢房屋的图片以及对应的订单的一些基本信息，也就是说它的一个样式基本是一样的，所以也就是说意味着后端返回的数据都是相同的。那后端返回的数据基本是类似的，我能不能说不管是以谁的身份来进行查询，我就给你复用一套接口啊？可不可以呢？所以我们就想了，你后端当中我就给你去复用一个接口，那是代表什么意思呢？就相当于我就在后端给你定义为用户的订单的这样资源，然后呢你进行使用干的方式来去查询获取订单的数据。只不过是说你到底是想查询你自己下的单，还是想查询别人下的你的单，那怎么办呢？我们就在后面再让你访问的时候呢，你再多跟上一个参数，就代表是说让我后端在查询这个数据的时候呢，应该是相当于是 API， 然后呢 V1.0 对应的是 User， 对应的是 Orders。 你在进行访问式请求的时候呢，把你的过滤条件到底是查询你的还是查询别人的，你把那东西交给我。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在这里面呢给你定一个参数，相当于呢叫做用户的角色。你到底是以谁的身份呢？你是以这样的一个 Customer， 你是以这样的房客的身份，以顾客的身份来进行查询呢，还是说你以谁呢？你是以房东的身份查询别人下的你的单。然后呢我们就相当于我们可以去定义这两个过滤这样的一个参数，通过这参数来进行决定到底是怎么去查询。所以这是关于这点，这是我们约定好的。然后呢咱们把这个定义完成之后，我就可以按照我们定义的这样一款方式来进行处理了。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那在这样的一个请求当中，除了刚才我们所说的必须要传这个参数之外，还要传哪个参数？我为了获取订单数据还要传哪个参数？应该是当前的用户是谁吧。无论是你房东还是房客，我总得知道你是谁，然后呢才能根据你的身份进行查询数据吧。所以那好了，我们在这里面呢要求用户必须登录，然后呢接下来我通过这样方式把你的 user ID 拿回来。那你再来看一下，那除了 user ID， 除了这样的用户的这个身份之外，还需要用到他其他参数吗？是不是就不需要了？你无非就是查数据，所以呢就是这两点。紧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这个订单当中呢就没有再做分页的东西了。如果你说订单数据比较多的话，那你可能还按照我们所讲的方式呢再把它做成分页的方式都是可以的。那就是关于这点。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然后呢有了这两个条件，我就可以直接进行操作了。那这两个条件直接进行操作的时候呢，我们说了应该是要进行校验参数吧。那我们在这里面可不可以不校验参数呢？就是说如果你没有给我传身份的话，我还是会给你返回对应的这个订单数据。我可以默认情况下你没传，那就是代表你是以顾客的身份来进行查询的。
然后呢，如果你传了的话，那我就认为按照你的条件指明应该是你的房东身份了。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就没有再去做这个参数的一个校验处理，就有了默认值的方式。紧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查询数据了。查询数据的话，就是在订单的 house 当中，在这个 order 当中查询订单数据了。那在查询订单数据的时候呢，我们要进行判断。如果说假如我们来去看一下，如果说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如果说当前我是以房东的身份来看一下，然后呢我之前所发布的房子发布了这么多个，然后呢我想去看一下别人预定过我的房子的订单在哪，我就可以在这个客户订单当中来进看一下。那在以这样的方式来去看一下别人下过我的这个房子订单的这样数据，我们怎么查出来，去想一下怎么查。这就是关于数据库的查询操作了，所以没有别的地方，你去想一下。那好了，最终不是得通过这样的订单来进行查询订单数据吗？那订单查询出来的话，我看一下在订单当中记录里面是不是有没有 USID 啊？有吧。但是说你这个 USID 指的是谁呀、啊、是下单人的那个 USID 吧。我现在要看的是房子的那个用户，他的那个 ID， 根据房子用户那个 ID 跟来去查询订单。那你看这个订单里面有吗？没有吧。但是有谁呀、啊、下的订单的 house ID 吧。那我能不能通过这样的一个 house 这个 ID， 然后呢去查询一下对应的房子，或者说是我可不可以通过房子来去查询一下订单数据，这是可以的吧。所以就相当于好了，我回过头来，如果我是房东的情况下，在我的这个 user 表里面实际上是不会有一个能根据我的这个 user ID 去查询一下属于我的房子。我们是不是做了关联字段呀？就可以直接通过 user 里面我能够去查询过房子这样的信息。或者怎么做呢？那我也可以直接在房子当中我来通过谁呢，通过这个 user ID 查询出来一下，那根据这个 user ID 进行筛选出来的房子是不是都是我的房子呀。我把我的所有的房子查出来之后，然后呢回过头来再去订单当中看一下我的那些房子当中有哪些被下了订单吧，是不是这样操作呀。所以就是关于这样操作了。所以我们回来，也就是说我们先去房子这张表当中根据这个当前的用户的 ID， 然后呢查出来属于我自己的房子都有哪些，紧接下来查询出来的呢就是一个房屋，所有房屋的对象，然后呢我们再通过列表推导式的方式呢把这个房屋对象里面的 ID 取出来之后，那接下来我就可以直接在订单当中根据里面的 house ID， 凡是在这里面的一些订单通通的都给我列出来就可以了。所以就是按照这样方式把属于我自己的房子那些订单全查出来。查出来的时候呢，我们还可能要给你进行排序，所以加上 order by 的方式按创建时间排序，然后呢查出来所有的这样的订单。这是关于这点。那你这时候你再看呢，我通过这样方式查出来的就是所有的客户的下过我的订单了。那如果说我现在是以房客身份，也就是说我现在就是以用户的身份来查询订单的话，那这样方式不就比较简单了。我只要直接在订单当中根据 USID， 我就能够查询出来所有我下过的订单都有哪些。所以呢，如果不是房东而是其他身份的话，那我就可以直接在订单当中进行查询，只要是订单里面的 USID 跟我当前房东用户的人的 ID 是同一个，那通过这样方式呢，我就查出来所有我下过的订单都有哪些，再进行一下排序，选择出来所有的订单数据。所以相当于这样的两种方式，最终就是条件的不同而已了。通过这样方式我把订单查出来之后的话，然后呢我们要向前端进行返回，在向前端进行返回的时候呢，我们要把它订单里面的数据呢再给你转换成字典的方式往回返。那转换成字典的方式呢，我们还可以把那个方法呢给它放到对应的这个对象当中来，构建一个 to dict 的方法，把里面所要返回的数据呢通通的都给你转换成字典，然后呢再最终放到列表里面放前端返回。这是关于这点。好，那这点说完了之后的话，那相当于对应的两套逻辑的后端就都完成了。然后我们才说了，你现在再回过来看一下我刚才说的，无论是以这样的一个客户的身份还是以这样的一个房东的身份，
最终来说这个接口是不可以进行复用的呀，你只是在这个地方条件过滤一下就可以了。好，这个说完，说完之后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那就是关于房东是可以有接单跟拒单的这样的行为的吧。那你说对应的这样接单还是拒单这样的行为的话，它对应到什么样的逻辑？如果你点击接单，那意味着是背后什么样的情况？是不是就是修改一下订单的状态呀、啊？对吧？我们在订单当中是不是保存过订单的状态东西啊？你一旦接单好了，意味着没有别的变化，只是当前订单的状态变为从之前的等待接单变成什么的呢？一旦接单是不是就可以进行支付了，就进入到待支付的环节。所以关于接单的话，就是改变订单的状态。那你说拒单呢？拒单是不是也是一样的？拒单也是改变订单的状态，只不过是说拒单的话多了一步操作，你是不是还得再去还这个拒单原因啊？那拒单原因我们在数据库的时候是不是也进行过设计，在数据库当中要去保存有一个字段专门可以来去保存拒单原因的吧。所以接单跟拒单也没有特殊地方，只是改变一下订单的数据而已。所以你看一下我们这个接口呢也不带大家去写了，咱们来看一下，那就相当于直接修改这样数据就可以。那修改这样数据的话，那对应的这样的一个路径应该怎么进行定义呢？仍然是要去对应反映出来资源吧。所以资源呢就是订单的资源，然后呢那接下来我要改变的是订单里面的这个状态的那份数据吧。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表现为订单里面的状态，但是呢在改变的时候呢，到底是哪一个订单，你每次接单也好拒单也好都是操作一个具体的那个订单吧。所以你在后端当中呢得去把这个订单的编号传给我，我们按照 RES 风格呢就给你放到这儿了。你相当于要访问的时候呢是告诉我这是修改的是这个订单的，然后呢这个状态的数据，所以就在这点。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那请求方式呢，请求的方式原因就在于我下单的那个时候保存过的话，它就有一个默认的初始状态，也就是说待接单状态。现在呢你只不过是说想把这个数据进行修改，所以呢我们把它定义为叫做 put 请求方式，是进行修改数据操作。那接下来呢还要对应的就是必须用户是登录情况下才能够进行访问。再往后走的话，我们来去看一下那相对应的，那无论是接单也好还是拒单也好，归根到底都是要修改订单的那个状态数据。所以我们在这一点上又把这两个逻辑呢还是给你复用一套接口，那就相当于我们在这里面去复用一套接口，无论是接单还是拒单都是修改的状态数据。那只不过是说你到底是接单还是拒单的时候呢，你最好给我去传送一个数据，然后呢因为这个请求方式我们把它定义为是 put 的方式了，所以呢你要把你的那个到底是哪种行为你给我放到 body 当中来，那我们可以通过 body 方式往过拿了，所以呢还是传阶层方式，然后呢我们从阶层字符串当中往外去拿，我约定前端你必须要给我传的叫做动作 action， 然后我通过这个 action 的方式来判断到底是接单还是拒单。因为这 action 呢比较严谨，它只有这两种操作，要么就是接单要么就是拒单，我不能给你设置默认值，你必须明确出来。所以我们在这里面要加上这样的条件，必须在这两种参数范围之内才可以。那这样的一个某个东西在没在这个东西，这种判断用过吗？这个东西是不是可以判断这样的方式啊？好，我们就判断相当于必须在这两个方式，然后呢接下来你再往下走的时候呢就可以直接有了这样参数，就可以直接去进行修改操作了。那我们在进行修改操作的话之前呢，咱们还得来进行一下判断，不是说你给我传这个动作我马上就要把你订单给你进行变更，而是说需要做什么操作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在这里面进行操作的时候呢，关于接单也好拒单也好，最终都是由房东去执行的吧。既然是由房东去执行的时候呢，我在这里面又拿到了这样的订单数据。好了，那现在就相当于是说房东再去进行修改订单数据的时候呢，他修改这个订单只能说订单当中的房子是你的房子，那这样的订单你才能修改，你不能去修改了一个订单结果这个房子不是你的，你相当于修改别人的订单，这是一定不能操作的。所以相当于我们还得再来对订单状态来进行判断一下，我要去判断一下当前这个订单是不是存在的，不要在订单当中过滤了，我判断一下订单是不是存在的，而且呢订单的当前的状态是不是处于一种待接单的状态。如果它都已经不是待接单状态的话，那这个你的请求我也要忽略掉。
所以我才能判断，判断一下订单的存不存在以及订单的状态。如果它是这个存在，如果是在阶段状态的话，那我把这两个条件往过一放，最终是不是应该能够查询这样的数据啊，对吧？最终应该是能够获取到订单的数据的。然后呢，如果说你现在的条件不满足，或者说是订单你给我传的 ID 不存在，或者说这个订单你存在但是状态已经不是待接单的话，那我通过这样一种查询的话，是不是根本就拿不到匹配的数据啊？这点能明白吧？那我们去想一下，你去这个订单当中最终这个 ID 跟这个订单的状态，我们再来去查询的时候呢，怎么去查询呢？我放到这里面的这两个条件是应该是并且的关系吧，要求订单的 ID 必须是那个 ID， 并且订单的状态是待接单的状态。如果在数据当中一个订单是有你的 ID 有，但是这个订单的 status 却不是待接单的状态，而是另外一种状态，那你说我刚才所写的这个 while 条件里面的这并且关系能满足吗？不能满足吧，不能满足我是不是最终就查不到的数据啊，所以就是相当于没有了，那就代表订单状态是不对的。只有这条件都是一样的，我才能够把那个具体的订单查出来，所以通过这样方式来判断。然后查出来之后的话，我下来再来判断订单里面的 user ID 是不是我当前的，就相当于订单里面的谁呢，订单里面的这个房屋的，因为我们现在是房东的身份了，所以就是订单里面的房屋，那个房屋里面的 user ID 是不是我当前访问人员，也就是说是不是当前我这个房东。如果不是我这个房东的话，我就证明你这个房东在修改别人的数据呢，是不被允许的，所以呢我要直接返回。这点能明白这个意思吧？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那这时候呢条件都满足情况呢，我才来给你进行相对应的设置操作了，就相当于刚才的订单的 order 对象我已经拿过来了，那我们就可以直接通过 order 对象里面，如果是当前的 action 传的是接单状态，好了，我就把 order 里面的 status 呢给你改变为 wait payment。 我们在订单这里面的这个订单状态呢，咱们给你设的是这样的一个 enum 这样的东西。那这个 enum 代表什么意思呢？这个数据库当中的一个订单的这个字段，我们说它实际上是不是只能是可选的几个范围之内的，你要么就是待接单，要么待支付，然后呢已支付、待评价、已完成，只能是这些选项之内。除了这些数据之外，其他的所有数据是不是都是不合法的数据啊？所以我们在定义这样订单状态的时候呢，在这里面这个字段当中给你定了叫做 enum， 这就是代表说声明了这个字段的值只能是在这个 enum 的范围之内找一个固定的值，只能是这几个值。如果你在保存订单数据的时候呢，它不是这几个值范围之内的，通通的都会被拒绝，操作是禁止的。那这样一点的话，实际上这个 enum 呢，我们把它叫做枚举，叫做枚举，就相当于我把所有的可能性都给你举例举出来了，你就应该在这个范围之内进行操作。这个枚举大家在这个 Django 当中项目的时候是不是也见过相对应的？是哪个呀 ？Choice 吧。你在你的 Django 的模型类里面，是不是有一个选项是可以一个 Choice？ 没用过是吗？那你可以去查一下，在这个 Django 当中，在你声明的那个字段的那个类型里面，在括号里面可以去加上这样的 Choice 关键字。然后呢去指明你这个字段的数据值只能是说在这个 choice 举例的范围之内的那几种可能性。哪个啊 ？index 等于 true， index 等于 true 呢 ？index 你在在这个 MySQL 当中还有没有印象建索引啊？说为了查询速度快，我们是不是要去建索引呢 ？MySQL 数据库没讲过索引吗？讲过索引吧，讲过索引是为了查询速度快，然后呢去建索引。所以那个索引的话，我们落实到这个在这个SQL argument 当中怎么去建索引呢，就跟是那个索引的方式就跟在数据库里面指明这样的 primer key 组件，或者指明唯一约束，唯一约束也是一种索引，代表唯一约束。那如果说既不是唯一约束也不是组件，而是仅仅为了加快速度给它建索引的话，那就是 index。index 呢就代表给这个字段建立了一个索引，能够加快它的这个查询速度。指明在 MySQL 中这个字段
建立，所以加快查询速度。这个所以这个东西没有印象了。好，先放到这个地方，待会儿我们继续讲这个数据库的时候再跟大家说这个点。那现在关于这个 index 跟上面这个 enum 这个东西，大家现在能明白什么意思了吧？好，这是关于这个地方。然后呢，那我们接下来来去看一下，我在进行设置这个订单的 order status 的时候呢，它也就是说只能是刚才我所列出来的这个选择的范围之内的。你看一下 enum 的使用呢，就是把它加上一个这样的东西，然后呢你把你的所有的可能性都是以逗号来分隔代表它的一个元素就可以了。这是关于这样一点，我们放到这儿，放到这儿之后呢，也就相当于我现在改变的时候呢，只能是它里面的，把它放到右边吧。我现在要改变的话，只能是这种由待接单状态呢，要给你设置为已经接单的话，数据在代表是待支付的，等待去支付的这样一个数据了。那如果你当前的动作是已经是拒单的情况下，然后呢，我再要去操作，因为如果是拒单的话，我们说了，必须是不要给我提供一个拒单的原因才可以呀。如果你没去传那是不行的，所以在这里面如果是拒单，然后呢我发现我要去获取一下拒单这个源于的数据了，然后呢发现这个数据里面如果没传代表缺少参数，我要给返回，如果传的情况下，那我接下来再操作，我把订单的这个状态呢给你变为已经拒单的 rejected， 然后呢还要把订单里面的拒单原因我给你去存放到 comment 段当中来。我们之前是不是讲数据库的时候说过了，这 comment 段我可以进行复用啊，既可以评论数据，也可以存拒单原因，所以呢现在拒绝的话，我们给你把这个拒单的原因给你放到 comment 字段当中来，这是关于这点。然后呢现在呢我判断完之后呢，数据也修改好了，就可以直接 db session.add 把订单那个对象放过来，然后呢直接 commit 提交，是不是就能够修改啊？所以呢关于这点，也就是说没有其他地方额外的地方，就是对应于数据库的修改操作了。那再相对应的评论信息的时候，是不是也是一样的？我们看一下，当这个用户进行评论的时候呢，然后呢他可以点击按钮，然后紧接来进行评论，那评论的话就跟上面的东西呢是一模一样的，所以相当于我在后端当中呢还要定一套接口呢，对应的是 order， 然后具体是哪个订单的评论数据，然后呢我们现在是要相当于是修改这个订单的评论数据，所以请求方式是 boost， 然后呢要求是必须登录的。那接下来我们在这里面去进行操作，因为是进行评论的话，首先呢还得有一个必须得有评论数据，所以我们把它拿过来，然后呢接下来我就可以去进行判断了。那在进行判断的时候呢，跟刚才是一样的，并不是说你发送过来请求我就立马把你指明的这个订单编号的评论数据给你修改，而是说我要看一下你当前要发表评论这个订单是不是你自己下的单，如果是你自己下单的话你可以评论，如果是别人的订单不允许进行评论。所以呢我们在里面去获取一下订单的这样信息，还是通过订单里面去看一下订单的 ID 是不是你的，并且满足一下当前下单人是你，然后呢再并且这个订单的状态是一种待评价的状态，只有这三个条件满足情况下，然后呢我去获取订单，如果有就代表你这个订单的数据是合理的，我可以去给你修改，如果没有就代表你当前的任何一个情况都有可能是有问题的，都代表不合理，我有权拒绝你的这样修改行为，所以是关于这点。然后呢接下来我查明完订单之后呢，我就把订单状态给你改为你已经评论过了，所以呢对应的就是已完成，我再把订单评论数据呢也给你放到这个字段当中，然后只不过是说我们在这个订单里面的话还要有其他关联的一些东西，哪个地方呢？我们之前在讲这个房屋的时候，在讲这个房屋的时候，我们是不会是为了查询方便，在这里面是不是给你加一个冗余字段叫做 order count 呀，对吧？ order count 是代表订单量啊。昨天我们是不是在讲那个搜索房屋列表的时候，这里面根据订单量排序是不是已经利用过它了？所以这个字段是需要维护的。什么时候维护呢？就是说当你一个订单已经对于这个房子的订单已经完成的时候，就代表这一个房子又多了一笔订单，多了一笔订单的话，那好，就相当于你只要评价完成就代表已经完成了，所以我们就把这个 house 里面的 order count 这个订单的数量呢给你累加上为一。这个 house 刚才我们是不是在通过查询订单的时候呢，在订单里面是有
在订单里面是有关于那个房子的信息的，所以呢 order 点 house 我已经把房子查出来了，那接下来就可以通过 house 里面的 order count 把这个数量给你累加上一，累加上一之后呢，相当于进行记录。那接下来我就可以把订单的数据跟房子数据呢都提交数据库，然后呢进行保存修改操作，这是关键。然后呢，这个除了在这里面要维护订单的数据之外，还要维护谁呢？还要维护的就是我们再去想，你现在刚才不是把这个订单的评论信息要给它进行一下修改操作吗？修改完了之后，哪个地方还有可能会用到这个评论信息？在这个房屋的这个详细的详情页面当中是不是会有啊？就相当于我们先来看一下，在房屋的详情页面这里面，我们往后走，这里面是不是会有评价信息啊？这个评价信息我们之前说了，你在做房屋详情页面的时候，我们已经把它加入到哪儿了？加入到缓存当中了吧？加入到缓存的时候，房屋的所有数据通通是不是都存到哪儿了？存到 register 当中了，对吧？如果这个时候你对这个订单里面的这个房子修改了它所对应的这样的评论信息，那你说相对应的这个地方我是不是就要去代表是数据不一致了？这个地方能明白意思吗？我是不是要去进行一下数据同步，相当于是进行一致性的保持吧？所以怎么保持？删除缓存数据就可以了。所以回过来，然后我们就站在这里了，直接操作 register 数据库，把谁呢？把房屋详情的是哪个房屋呢？刚才订单里面的房屋的 ID 有，我就直接把这个订单里面的房屋 ID 那个对应的具体的缓存数据直接给你删掉。删掉之后呢，是不是代表就清除缓存了？你接下来再访问的时候呢，你就相当于再形成新的缓存数据，那里面就有新的评论信息了，这是关键的。好，这是关于订单模块里面的所有的这样的后端数据。